欢迎大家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大哥来到了这块自家的田地来捕鱼。一到这个时候，到田地里的鱼就都出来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看一下大哥今天的捕鱼生活吧。大哥也是先从水深的地方开始。但是没一会儿就发现了一条手臂粗细的大鱼。看大哥的表情就知道，这已经是非常寻常了。果然，鱼都是一群一群出现的，非常的多。我们拉近以下镜头，给大家看一下这条大鱼。哇！我家里要是也有这样的大鱼，这还干啥呀？感觉今天能捕100斤大鱼，大家感觉可不可？码着这2条钩，大鱼就像大米一样多。哇！妈呀，够吗？